宝宝咳嗽，我们带宝宝去医院看吧。他怎么有点咳嗽了？我不知道，他早上有点咳嗽的。那走吧，带他去医院看一下。妈妈教你这个开。开个门给他笑的，怎么回事啊？咳嗽了啊，洋洋？这我也不知道。啊，来车程了，顺便去买一点菜嘛。好，那就给你买点你喜欢吃的菜。好。我给你炒，好，我给你炒。那你买2个嘛，一个感觉有点少。又要吃南瓜吗？这个火，我放一点白糖蛋，好吃的。买点大蒜，炒你那个菜。洋洋，洋仔，哎，爸爸叫你。我叫谁来啊？不理我。跟在一起还装呀？你给一个一哭，2个都要哭了啊！一个也哭了啊，对吧？弟弟哭了，看哭。没事，你看弟弟也哭了。你这去医生上说的？俺这就是喉咙也有点发炎。都是你给胡吃的，你别干咋啥都给胡吃的。我再给喂几个钱嘛。保持几个，或者你抱娃娃，你给娃娃我吃的东西，我俩都给喂吃饱的。对，那给你喂姐吧，你给我吃完了吗？那个，来。妈妈，你也不要给呀，乱吃东西啊。好。我姐姐的样子也在医院，那个哥哥家里宝宝也在医院啊。这两天碎娃娃都是胡吃乱吃，然后都生病了。他家娃娃都住院了。哎，你俩上回去看看挺好嘛，你也给我去看。哦，我俩一定要去看看。然后你去，你看你姐姐家的孩子去买点水果，买点牛奶。今天运气好，给宝宝的推车洗一下。这是他那个尿渍，尿上面了都。